看到微的这个感染一样，那恢复。国研院的这个医科中心，我们要感谢呢这个工程中心，还有6大计划办公室的这个共同推动呢，会在这里有这么好的一个成果。感测器还有这个南科智慧制造的这个平台等等，希望我们的这个学术界的成果呢可以接地气。台上贵宾将手掌按压在荧幕上方的按钮上。